大家好，我是宝国老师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溪流摄影。那一般我们在来溪流摄影的时候，我们第一个要最主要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我们的鞋子，啊，要尽量能够穿防滑的。那防滑鞋就是所谓的溯溪鞋，下面有点菜瓜布的，这样的一个材质。所以我们在走这样的一个有点鹅卵石的这样的一个岩石的时候，它比较不容易滑，而且有一些石头上面会有一些青苔，好，那走上去的时候呢，比较容易止滑，好，它不容易摔伤，好，所以人要安全性啊，我们的器材要有安全性。好，再来我们要跟大家讲，我们来到溪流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要做一个防范的一个预防措施，就是当我们来到溪边，那什么时候，比如说山上有下雨，那我们不知道的情况之下怎么办？那可能会被那个溪水会不会暴涨？好，那如果说我们会有这样一个担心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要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动作，就是我们可以走到溪流的边缘，然后呢，随手拿起一颗石头，然后在岸边把它做立起来这样的一个动作。这样子，如果说我们在拍照的时候，你就偶尔去看一下这个是不是会涨起来。如果说这个水已经超过这个石头的面积的时候，就代表上游的水有不断的往下冲刷，所以那个水位一直在不断的升高，所以这个时候就要做准备，要做撤退的打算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才不会突然间，洪水突然间暴来的时候，你会来不及离开。好，一般我们在拍溪流的时候，我们要可能特别要注意，某些部分。好，在曝光的时候，好，比如说像我们现在刚好呢，太阳光是从上面落下来，然后呢，所以我们的溪流的表面比较容易吃光，所以呢，这边的亮度会比较亮，然后背后的我们背后的山坡啊，上面的树啊，比较不容易被光线照射到，所以那边属于暗部区。那我们在拍照的时候要特别注意亮部跟暗部的这个反差控制，所以我们会比较常会运用所谓的渐层减光镜，或者是用摇黑卡的方式，等于是暗部让它稍微拍亮一点，但是呢，这一边溪流就会曝光过度了，所以我们要用摇黑卡来遮下面溪流的部分，或者是用半面减光镜去遮下面溪流的部分，这样子让上下的反差降低，就可以拍出一张比较平衡的一张明暗度比较平衡的一张照片。像以这样的一个构图来说，下面水的部分呢，大概曝光是一秒钟，它的曝光就会比较明暗度会比较 OK 的。那上面呢就会曝光不足，那因为它是比较暗区，然后光线没办法直接照射到，所以上面呢大概要曝三秒钟。那所以呢，上面的三秒，下面一秒，我们就必须要摇黑卡。我的快门速度就要设定三秒，然后呢，下面铺一秒，铺一秒，好，上面铺三秒，下面铺一秒。所以我的黑卡要去遮水的部分，上面铺三秒。所以呢，我按快门的时候，一、二就要离开，下面就铺一秒，等于三秒，好，就才会完成这一张照片。当我们在拍溪流的时候，我们可能要特别去，在构图上面要做布局，而这所谓的布局呢，就是在我的溪流的这个水面上，我们可能要去多注意所谓的层次感，哦，就是可能从近到远到背后，我的背景都要有一点点层次，这样的一个层次才会让一张照片产生不同的平衡感，而且看起来会比较舒适。那再来就是在拍摄的时候要特别去注意水流的速度，水流的速度快的时候，你比较如果你曝光时间稍微比较长一点，很容易拍出一张绵密的照片，好，可能光圈缩小就可以，曝光时间长一点就会拍出水纹比较绵密。那如果每一张照片都是这么绵密的话，会让这张照片失去了可看性，所以你要多利用不同的快门速度去制造绵密感，或者是线条感，就水流水纹的这个水流速度，这个纹路上面的一个线条，就会在这个水里面产生不同的那个线条的层次。好，那我们除了这个刚刚讲的这个层次感之后呢，其实在拍摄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我镜位的高低角度会影响到这，也会影响到这张照片的层次。如果我现在把我的镜位
好，我们现在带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如果我现在蹲低，好，好，我们现在来蹲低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河面的层次变浅了，变短了，然后这样子呢，等于是我的前景跟背景比较容易交叠在一起，所以它的层次感变得比较少。那如果说我现在站比较高的角度的时候，然后稍微往下拍，你会发现前面的这一个面积增加了，然后它的层次感也变得比较丰富。所以在拍照的时候，千万不一定说一定要用你最舒适的高度，两只脚站得好好的，然后这样拍，其实这样子哦，会让这张照片的那个层次感永远就固定那样的一个层次。所以我们要换不同的高低角度啊，高度，好，换不同的高低的高度呢，来改变河面的这一个水面，这个水面的层次。